因为片子里面有提到，因为片尾曲是青春故事，片子里面提到还没长大就老了，其实大哥你根本不用担心，你听我再来唱就好、啊、你的平凡，你的遗憾，你的脆弱，你的情感，你的世界，我们陪伴每个时刻，你就不再孤单，还没长大也未曾老去，你的陪伴太多年了，经历浮沉起起落落，莫名受伤奈你何，还没长大也未曾老去，你感谢你的努力点点滴滴，流言蜚语管他呢，岂能尽如人意，早已无愧你心。谢谢，谢谢大哥，谢谢谢谢，大哥感动了，谢谢你们的陪伴，谢谢。我相信你们比我更怕我自己老去，但是我们怕你受伤。你放心，我会保护好我自己，还有陈家邦会保护我自己，放心。哎，谢谢你们。